谢谢院长，麻烦有请大法官被提名人张琼文法官，请张被提名人。黄委员好。张法官你好。针对时代力量党团啊，在发给你的问卷当中，请你针对你的任内所做的十个意义影响重大的判决，你提出了十个判决，其中有一个不是你主笔的，但是你很清楚的把它载明。那对于你这样子的精神，我个人是表示肯定的。谢谢委员。是你写的就是你写的，不是你写的就不是你写的。我觉得这是一个法律人，我们在讨论这个问题的时候，基本上应该有的分际。是。张法官，你应该知道，这一次大法官提名当中，您是唯一一位女性的被提名人。是。还有妇女团体哦，对于这一次的提名啊，事实上，他们表示了遗憾。那当然，他们指出来的是说，除了生理女性的比例比较低以外，应该重视性别平等的进步价值，当然包括了性别的比例、性别的意识跟双重进步的意涵。对于这些妇女团体啊，他们所提出来针对这次大法官提名的批评，你有什么看法？所以，委员的意思是说，这个只有提一位，你会不会觉得太少？只有提名我太少，是不是？我觉得，我想这个是总统的这个权责，我不便智慧。那当然，刚才蔡益瑜委员也有提到一个有关于女性的这个，在各种的这个组织里面的这个比例，是不是要被这个法定的保护，或者是说要被完全的这个关注到？那我个人其实对这个问题，我曾经小小的思考过，曾经思考过这个问题。那当然我有一个或许啦，因为我并没有去看过很多的这个资讯。那我个人是觉得说，刚才我也这样回答蔡委员，就是说我觉得在女性的受教权啊，或者是她的遭遇到困难的时候的社会扶助啊，这些相关的部分，张法官，我们尽量不要把问题发散了，就是说刚第一个题目你说这是总统的职权，你不方便表示意见嘛？那我现在进一步请教您，就是说我们现在是不是生理的女性，我们可能先姑且不论，您认为就性别平权的意识，您是不是一个具有性别平权意识的大法官被提名的？我相信我是。我们在问卷的时候有问到针对释字728号，就有关于技师工业之前限制男生只能当派下员。那我们认为我们提出的问题是跟有关于性别平等的保障是不是有违背释字728号以及技师工业条例里面标的第四条的规定。在五位大法官的回答当中，我非常惊讶的发现四位其他被提名的大法官都表示这个跟宪法有关于男女平等保障的意志不符，但是只有您的答案是最特殊的，你把它区分成两种状况，有一种状况是规约没有规定的话，那这个时候你认为是违宪，但是规约有规定的情况之下，你认为是不违宪。我不知道您有没有看过释字728号李正山大法官的不同意见书。我应该很快速的有看过。针对您现在所持的这样子的立场，你有没有什么进一步要说明的？因为大概释字728号出来了以后，所有大概关心妇女平权，不管是团体还是学者专家，对内号的解释文有非常非常强烈的抨击。内号的解释文对于宪法的第三人效力所保持的看法，以及
利用司法自治原则当作包装，在规约有规定的情况之下，容许他们歧视、女性。我不晓得张法官，您为什么认为这个解释文在这个部分的解释是合宪的？你可不可以进一步的说明？因为你的书面回答非常的简单。嗯、好，因为是这样子的，因为知识工业条例在处理的那个部分呢，是指在这个工业在条例实施之前的这个工业哈、哦，那这个工业呢本身很可能它有非常长远的这个时间的。哦、那其实大部分的工业也都是有这样子的情况，就是它成立的时间是非常早期，很可能从日据时代就开始的，所以在那个时候的时空条件之下，那既然当时的这个成立的人他本身的这个意思呢是希望能够男子来这个承受这个工业的这个派下，对啊，因为做决定的都是男人啊，不是如此吗？男人写的规约，然后里面规定只有男的可以继承，实际的状况就是这样啊。所以你在回答这个宪法问题的时候，你去区别有规约跟没有规约这两种情况。我现在啊，在请教您的是，你区别对待的正当化的基础在哪里？如果是有规约跟没有规约，你回到契约自由的原则。但是现实上面，我们大家都了解啊，当初那些规约都是男性在家族里面掌有权力的人他们所写的、是那、应该是说区别有规约的情况是因为这个结社呢已经是由来已久的一个这个历史的呈现了，那所以呢这么久的一个历史的这个呈现呢，我们我觉得要尊重他们。那至于说假如他没有这个规约的约定的话呢，那应该要接受我们现代化的这个法律思潮的这个。没有啊，你如果说子女如果从姓的话，如果是从父姓，那也有很长久的历史形成的既定状态啊。你如果是用法安定性当作你区别对待的理由的话，你要怎么解释去其他的状况呢？因为接下来您所担负的责任啊，是大法官释宪的工作，你应该很清楚。你所表示的每一个看法，都会对于我国司法实务，甚至是人权保障，造成非常强烈啊的冲击。是，所以我认为已经这么长久的历史下来的，我们应该加以尊重。那当然就是一个结社的自由，一个司法自治。然后就是一个法安定性。对，那你还是没有回答我的问题啊！我说子女从父姓从母姓，那个也是有很长久的历史渊源啊。但是这个条文，这个现状的情况，并没有对于大法官针对这个部分的解释产生任何的影响。对不起，我刚才没有听清楚这个委员的意思。委员的意思说，子女从父姓或者是母姓这样子的一个问题，是不是？啊，好。那当然，这个就是因为时代发展到这个样子，然后女性的这个受教育的，没有错啊。技师工业的问题到今天也是时代发展成这个样子啊。那现在我在问你的具体的啦哈的法律问题是，这两者之间区别对待的正当化基础何在？它的正当化的这个基础。没有关系啊，时间有限啊，哦，我可能把相关的问题丢出来，那让张法官再回去思考一下，因为后面问题啊还蛮多的。是。第二个问题啊，张法官，您在任法官的任职期间当中，有没有人跟你进行司法官说过？请注意哦，就是说，就这个部分，我们现在在进行国会的审查。张法官，您在任法官的任职期间当中，有没有针对您所承审的案件？有任何的人来跟你进行关说？如果是个案的话，我认为是没有哦，没有。但是我曾经遇到过早期办一个国赔的案子，这个案子呢，你说他是关说，我觉得也没有到关说。没有关系，我先确定一下哈，除了你刚刚所讲的国赔的案件以外。你没有遭遇到任何司法的关说，在你任法官的期间当中。在我的印象当中。好，那我现在接下来请教张法官，就是如果有法官
针对诉讼系数当中的案件跑去找别的法官关说。进行关说的法官，您认为应该要给他什么样子的惩戒处分？要免职、撤职、休职、降级、罚款，还是申诫就可以了？您在行程厅待过吗？是。哎，这个问题应该不困难吧？没有，我的问题很简单啊，有个 A 法官啊，针对诉讼系数当中的案件，跑去找另外一个法官关说啊，叫他判没有罪啊。所以，那个委员是希望我能够决定说，在这种情况之下，他的这个惩戒应该是什么样子的，这个没有错程度是合宜的，是不是？是。那如果这样子的话，我选择撤职。撤职？是。你为什么不是免职？免职跟撤职有什么不同？免职是，他从此以后就不能够再担任公务员啊。那撤职呢，是撤他的现职，但是他很可能再重新有担任公务员的机会。你觉得这样子的法官还应该让他回任吗？如果他有其他的专长，不涉及这个司法，说不定他到行政机关去，或这是一个具体的案子啊，在2011年酿成轩然大波，最高法院跟高等法院各一名法官帮细数了个案去进行关说，结果公惩会出来，一个是休职6个月，一个是降2级改序。你觉得这样子处分的结果符合我们真的对法官的伦理跟职务要求吗？公惩会的决定我没有办法为他做这个，没有关系啊，我现在只是想要测试你啊，就是说对于法官伦理要求的这件事情，您心中的那把尺在哪里？所以如果是您的话，你会不会觉得这个处分根本是轻轻放下？这符合人民对司法改革的期待吗？没有，因为我今天有非常多的委员啊，在这边讨论人民对司法的公信力了。那我都不去讲说法官判决跟人民的期待有落差的情况，我只讲一个最基本的事情。那个最基本的事情是说，司法绝对不能关说。当一个法官去关说的时候，我们的整个司法体系的反应如果是这个样子的话，你要人民如何信任司法？你要人民如何信任司法？法官对法官的影响力，法官对法官关说的影响力，跟一般人民自己去关说，或者是找有权有势人去关说，它有程度上面的差别。但是我为什么特别问这个问题？我就是希望知道你心中的那把尺，这样子的人还适合担任法官吗？委员，从我刚才的选择，您应该知道我的想法是什么了。我知道您从司法实务界出来啊，司法实务界有一个很大的特性啊，就是同人之间彼此之间不要相互得罪。那这个风气跟文化我完全都了解，但是你今天一旦当了大法官了以后，你要可以承受得住压力，你要可以承受得住压力。那个承受的压力是作为宪法的守护者，作为宪法的守护者，你有很多在视线的时候所做出来去彰显宪法对于人权保障最低度的强制保障的时候，有的时候是必须要反民主多数的。在这样的情况下，你能不能抗得住那一个压力，没有随波逐流，不会因为在司法同侪彼此之间，你说交好也好，或者是同事情也好，挡不挡得住压力这件事情，就非常非常的清，就非常非常的清楚。所以我是很期待你能够很勇敢的告诉大家，这个惩戒的结果令人无法接受，令人无法接受。其实委员，您刚才也提到实践我自己所提出来的案子，
那十件当中至少有两件就是我的想法跟所有的同事都不一样，但是我还是坚持自己的想法。那这当中其实各中当然就是有您刚才所提到的同侪之间的压力的问题。在你担任司法院副秘书长的期间，或者是之前在行政厅的时候，司法院是不是有办过法官全面的评核？有。评核的结果，评核的结果有多少法官因为全面评核而被送评鉴？全面评核不是我在司法院服务的期间做的。那因委员刚才的问题呢，我想应该是没有零件嘛。那你觉得这样子的全面评核有发挥当初全面评核的制度目的吗？这样子的全面评核你认为有没有时效性？因为现在办全面评核嘛，我也知道你们花了很多的资源下去做嘛，做出来的结果是这样子，那就是里面有不合格的，但是也没有送评鉴。那对我们来讲，我马上要面对一个问题啊，那个问题是全面评核是浪费全体纳税人的血汗钱，一个无意义的动作，我干脆把它废了，还是要去强化全面评核？你觉得这两个方向，我们应该未来在司法改革应该走向哪一边？我想强化全面评核确实是司法改革一个可行之路，但是呢，我想制度的设计可能需要再更精致一点，或者制度设计再精致没有问题嘛？是针对全面评核这件事情，司法院在过去几年来到底提出了什么精致化的诉求？有提什么精致化的方案有吗？确实我不了解。司法院过去几年来什么事情都没有干啊，就全面评核这件事情你说有在改善的必要啊，问题是司法院提出什么改善的具体措施？来，您在您的履历上面写说你曾经参与两岸人民关系条例的制定吗？我在你的履历上面啊看到的，好，《两岸人民关系条例》第74条，我请问你，经过我国法院裁定认可的中国法院判决，有没有羁判力？它应该是有执行力吧。有没有羁判力？有执行力，这没有问题吗？没有。是不是有羁判力？没有。报告委员，《两岸关系条例》不是司法院主管的，那我曾经在司法院早期调办室的时候，那在那个制定两岸关系条例的过程当中，曾经参与过那个会议，应该是这样子。对啊，你参与过会议，第74条的制定，当初没有请教你的看法吗？没有请教司法院的看法吗？这个条文行政院自己写的出来吗？我不还是你忘记了。当时，你忘了就说你忘了啦。我确实是不记得了。OK。你赞不赞成中国法院的判决在台湾裁定认可了以后应该要给他羁判力？我不赞成。不赞成的理由是什么？因为中国大陆的这个司法制度还有他整个调查的程序的严谨度跟我们台湾是不能相提并论的。他有这样子的一个落差。你的意思是说他司法裁判品质低落嘛？是不是符合法治国的原则？是不是满足正当法律程序的要求？从我国的法治观点来看都有个大问号，所以你不赞成给他羁判力，我这样解释对吗？是。没有这个问题哦，其实是因为你上面在履历上面写说你有参与两岸人民关系条例的制定嘛，所以我就拿出来问你啊，因为在我的想象里面行政院大概是自己没办法写这个条文啊，在我们的实务运作上一定是司法院的专家过去写的啦。这个条文过去在很长的一段时间当中都被我国法院的实务见解认为是有羁判力的，一直到96年台上至2531号的判决才根本颠覆了以前的想法。来，刚刚在委员啊在质询你的过程当中啊，也有提到有关于行政法院啊税务诉讼啊的问题。
张法官，你知不知道啊？在我国的整个税务诉讼当中啊，经常出现的状况啊，就是案件上上下下不断的往返。诉愿机关，他即使认为就是当初的时候行政处分被维持，提到行政法院，行政法院把它撤销，结果原处分机关又做出跟原来的处分差不多的处分，又上去什么？又上去行政法院。行政法院撤销改判的时候，原处分机关又做出跟前面差不多的处分。具体的案子，1977年到现在2016年，还有案子都还没有确定的。来作为行政法院啊的法官，作为行政法院的法官，有这么久的经验，您认为这一种畸形的现象要如何改革？第一个当然是，法官必须在税法的部分呢，再多就是自己要做事实调查，做事实认定。现在的法官有自己做事实调查、事实认定吗？还是只在就原处分有哪个地方环节有违法的状况，就撤销回去，让原处分机关自己做？我个人是认为应该尽量自己调查，除非那个税法的案子是专业到相当高度的专业，法官没有办法自己做处理，那甚至呢找这个。那我现在具体的问哦，在你所承办的案件当中，或者是你所知道的高等行政法院的案件当中，有多少比例的法官有在税务案件当中自己所做的判决，原税务机关到底应该要核科多少钱，自己有办法去做事实认定，不会让这个案件这样上上下下来回往返？还是绝大多数的案件事实上都没有做事实认定，自己没有办法去定那个税额，直接丢回去给原处分机关做？可能具体的个案情况是不太一样的，有的时候呢，法官会跟稽征机关做，或者是跟原告一起做讨论以后，然后他们会可能共同同意一个税额，然后双方就达成和解了。那这和解的这种情形呢，在行政法院这种和解的情形先放旁边嘛，这个和解的情形就不是我们担心的事情吗？如果双方当事人能够和解，那这件事情当然解决嘛。我现在问你的是，在我国行政法院判决当中，有多少是法官自己认定事实、自己核科税额的？有10%吗？我因为没有完全没有这方面的这个统计，没关系啊，就按照你自己啊所承办的案件当中，你自己有认定事实、核科税额的比例有超过10%吗？这个都是事后可以检证的。其实我真的不记得。除了加强法官的专业以外，你认为现在万年税单这一种税务案件还有什么进一步改革的必要性？实体上、程序上，你有什么具体的建议？今天我们在谈的，都不是今天才发生的事情了。这个是我国司法的成额，过去这么多年来共同累积下来的。那我现在只非常好奇，您作为行政法院的法官，又在司法院当中担任过行政职，那针对这个部分，你自己个人认为的解决方案是什么？或者是司法院到底做了什么努力去改变这个现象？因为这个现象啊，是从以前到现在不断的都在存在，纳税义务人都快要疯了，这样上上下下、上上下下，我被你折磨了十几年。然后不管是具体承审的法官还是司法院，都没有拿出一套办法出来。那你能怪人民对于司法充满了抱怨，对于司法不信任吗？现在我跟您谈的吼，都还没有说什么媒体上面渲染恐龙法官、奶嘴法官的事情，我尽量都不要用那些比较形容词汇。但是这一种审判实务上面活生生血淋淋正在发生的事情，我们的司法院过去到底做了什么？您作为法官认为这件事情要怎么解决？我想是法官愿不愿意承担的问题。
现在看起来就是法官都不愿意承担啊，那怎么办呢？我们又要保障这些法官啊，评鉴太严的话，又担心说会影响法官就任的意愿。我们从实际上面的效果来看，就是法官不愿意承担吗？那他们是不能还是不为？是能力有问题，还是其他什么环节出了问题？因为这些问题如果没有答案，今天我们在谈司法改革都是假的。你不知道问题之所在，你要如何改革？那改革就是花拳绣腿，开开会，然后最后不了了之。我想，当然强化。下一个问题哦，税捐稽征法前几年设了一个纳税义务人权利保护的专章，请问张法官知道吗？知道。你知不知道这个专章在你们税务案件实际上面所发挥的影响力是多少？我不了解。有学者很清楚的、很仔细的去分析啊，把所有有引纳税者、纳税义务人权利保护专章的条文全部都找出来。全部都找出来以后，他就分析纳税义务人去援引这个条文，去援引这个条文了以后，对于他实际上面诉讼的结果所产生的影响，研究出来的结果，影响趋近于零，没有任何的 impact， 没有任何的 impact。您在税务的诉讼上面呢、啊，您认为目前原告跟被告是处于五 G 平等的状态吗？不好意思，张法官，您有听到我的问题吗？有 我在想，您是指武器不平等？我在想，您指的武器不平等是指的是各方面啊，不管是说从专业上面，还是从进入诉讼的资源上面，你当法官，你应该很清楚啊，那到底是大人在欺负小孩，还是两个在平等的地位上面进行攻击防御？这不是诉讼法的第一课吗？确实，诉讼法上呢，其实行政法院的法官呢，被赋予比较多的这个责任，要去协助比较弱势的民众的一方，所以呢，法官必须要对人民的陈述呢加以阐明，然后尽量呢让他能够把自己的意见呢陈述清楚。啊，这诉讼法的规定我都了解，现在我没有再跟你讲阐明义务的事情了、啊。我说以现实上面。因为我已经告诉你实际上面嘛，在改实体的要件的时候，对我国税务诉讼的冲击几乎是零嘛。那我现在问你的是，在实务上面你所遇到的情况，刚刚我们已经把法官面的问题所讲给讲完了嘛？那我现在在问原告、被告面的问题嘛？因为这些问题如果问起来都不知道，这些问题都没有答案。那我不知道我们接下来的行政诉讼要如何改革啊？因为行政诉讼是人民对国家，那个对于人民对司法的印象，不是我们一般平常在讨论的只有刑事诉讼的部分、欸、行政诉讼的部分也是一样啊。来，我再进一步请教您一个问题哦，你七月到立法院来备询的时候，那时候应该是以副秘书长的身份，是。那你说你反对国家赔偿法第十三条修正，也就是对于法官跟检察官的国家赔偿责任，以违背职务有罪判决确定者违宪，这件事情的修正您反对。那你那个时候，我大概体谅你啊，是站在机关的立场来讲这句话。你现在还是抱持一样的看法吗？那要看委员主张是要修正到什么样子的程度。没有关系啊，你可以先告诉我说你赞不赞成现在这个法律的规定吗？那你如果赞成就赞成，你如果不赞成，那我们进一步来讨论这个法律的要件要怎么改。我觉得可以做某程度的修正。你觉得可以做某程度的修？你觉得可以做某程度的修正吗？所以你那个时候七月在立法院备询的时候那样讲，是因为司法院指示，所以你才那样子说。是吗？因为我白纸黑字在这边我看过了，你那时候表达的立场是你不赞成修正嘛？那这个事情，这个问题其实一点都不新鲜啊。所谓不新鲜，是说欧月生老师在1980年代
那陆陆续续有非常多的公法学者看到我国国家赔偿法第十三条的要件，司法权的本质，司法权的本质本来也是国家权力行使当中的一环啊。他针对国家赔偿法第二条去限制了那么严格的要件，是不是符合整个国家赔偿的意志？有很多论文来加以讨论啊。所以我看到你抱持反对的立场，我觉得非常的惊讶。不过你今天澄清了，如果是你。好，谢谢黄委员。好，谢谢张被提名人。下一位，我们请李委员燕秀询问，询答时间为15分钟。是，谢谢主席，请张法官。请张被提名人。委员好，张法官你好。